那你们可以用7:1的方式。什么叫7:1？就是7篇里面可能是跟你的产品完全不搭嘎的，可能是有关是装潢资讯，或是装潢要注意的事情，比如说地板会翘起来，哦，那就是什么问题，你就可以用文章的方式，用影片的方式，或是转贴这种分享的方式，或是转贴新闻的方式，或是说像到了夏天之后，会吹凉风，地板会有潮湿，那要怎么解决？那你可以用这样的方式来带你的粉丝页的文章。那7篇之后，你可以放1篇是你们自己的产品，哦，你不要全部都放产品，哦，属性不一样，就操作方式不一样。如果说你今天是团购的话，那你要全部放产品，那没有差，因为你有一定的粉丝是专门在看你产品的话，那是没差。但是如果说你在经营你的品牌的话，建议不要每一篇都是放产品，那人家会马上就可能没有需要就跳掉了。哦，那你可以用7:1的方式，就是7篇里面你可能是放一个相关性文章，那1篇里面是放产品啊。那你也可以这样做，就是说在你的产品打完留言之后，比如说我找一篇好的。像这个，好，就把它贴过来哈。好，贴上。你可以用这样的方式。那这样进来之后呢，你可以怎么做？你可以在底下标注你的产品，比如说水电专修，那个再标注地板修护。那你发布的时候，这里就会有你的相关产品出来，这样了解吗？那你就进来之后，原来我还有其他的，你可以这边有其他的相关产品，这样了解。那你要编辑的时候，也可以点它编辑贴文，有的人会不想让人家转贴，如果说他有说不想转贴的，我就不要转贴。所以跟你讲，你要写文章的好处就是像早晨那个你要粉丝要经营什么，全部都po产品，没人要看啊。所以你要整合部落格的方式来转po你的产品啊。不然你的粉丝要经营什么，其实你没有这些东西，你很难经营因为现在就是内容为王的一个时代啊。所以大家看的都是内容所以你可以这样做，就是在这里面显示你想要的产品这个还不错用，你们可以试看看那第二个就是说，在这个活动标签里面，你可以自行选择管理标签。那专业服务底下呢，即使这些标签都是在这里的，那你可以像说你评论想要往下，你想把相片、影片放在最上面，或是说你的产品服务这些，那你也可以新增标签。好像它有网志，你可以增加网志。那你网志呢，你可以放在哪里都可以。那这里呢，它就是会有一定的数量而已啦。所以这里你们自己去拿捏说，你们的标签你要放几个那好像现在目前都可以全部都放进去了，都可以放进去。所以你可以自己去调整它的顺序原本的话，它就只有好像可以放这边放5个还是几个而已，那其他就是用隐藏式的标签出来。但是现在都可以放出来。比如说你这边你的产品服务点进去，有你的产品服务你的商店甚至你也可以放你的相片。像那个如果说你是拍儿童写真的话，这边就是可以放你的相片那你的产品服务就是可以把你的产品服务归类出来比如说你拍儿童写真一组多少钱那外拍一组多少钱，这边就可以写出来。那商店是用于说，你可以让人家，你有什么器材、相机这些，你可以用为你的商店，让人家连线。好，你问。对啊，但是你看，我用另外一个账号给你看。好，比如说我这篇好了，用你的呀。好。你的形象目的是什么？那它这边会有一个叫做
边哈，就是看你的行销目的是，比如说你的行销目的是知名度以及触及人数，触及人数就是按赞那个，好，那以及或是你的流量互动。一般来讲的话，你就是用互动贴文的方式。那这里可以选择你互动贴文的方式。那这里就有广告受众了。那这里广告受众的地方就会比较多。你看它广告受众就比较多。你看，你可以选择以你自家的地方，这里可以先把它叉叉，以你自家的地方为几公里，然后你的年龄层，台南市也可以，台南市，这里可以以你住家的几公里，比如说20公里以内。那这样会有20公里以内为主，那你可以再新增，比如说嘉义等等，你这个地区你可以新增。那年龄层你可以去制定几岁到几岁，这里也可以设定男生和女生，语言一样。这里呢就跟你在贴文广告里面就不一样了。这个呢可以设定你的兴趣，比如说你的可以选择摄影，摄影或者是人物摄影，或者是婚纱摄影这几类，那它就会去受众这几类的摄影，这样了解我意思吗？那你也可以选择粉丝页，比如说你有知道哪几个摄影的粉丝页，你也可以打上去，比如说嘉义人。我看嘉义有没有什么粉丝页？不是，比如说我是嘉义人，那他就是针对我是嘉义人里面的粉丝页去投播广告。那这个是在贴文动态里面是没有办法去呈现这个东西的。所以你要在这里设定才对，在这里设定才对。那在贴文广告里面，它也不能让你选择版位。你看，你选择贴文广告，它是每个版位都丢。但是你的版位来讲的话，我们回到这里来看。你可以看一下，它的版位有分，第一个动态版位、主动态版位，第二个是侧边栏版位，以及手机版位以及 IG 这3种版位。但是如果说你的版位的图片没有修改的话，你这边就会被切掉。这样了解意思？如果说你一篇的广告是，我们去看一下这有没有广告。好，像以这一篇广告来讲的话，如果说你的文字过多，或者是你的图片过大，你在这边你同时选择自动版位的话，那它会包含 IG、FB 的主栏位以及侧栏位都帮你投播。那你这边来讲的话，就会被切掉，等于是说你白投播的。所以你应该分为进来之后，你该选择编辑版位。然后把 FB 的，如果说你不想投 IG， 就不要投 IG。然后在 FB 的版位点一下，你应该先做动态消息，之后再做右侧。你不要一次做2个，除非你的图形是2个都符合的，你才去做这2个。不然的话，你是先做1个就好，因为你跑这个都是算费用。那接下来的预算，你就可以在这边去做设定了。因为如果说你只是单纯在 FB 上面 po 文的话，它是没有办法给你做预算。你这边可以做预算，比如说你总经费多少，3000。好，我从几号到几号，好了之后你就按继续，它就会去审核。所以你 FB 如果说你要 po 文的话，是要从这里面去做 po 文，而不要再从你的这个，对，你不要再从这边去贴文了，点一下。不要再从这边去加强这个，你看它就做的就是很简陋，对啊，做的就是很简陋。但是它好处，你看它2个都有，这手机版、动态版也有。它好处是说你可以很快速的去做 po 文，但是它就是触及率就是不是真实的。可是为什么你说不是真实的，往下面看？
天啊70几个战士都假的嘛？这有些都是假的啊，哎呀。为什么会是假的？可是点进去都有人呢。是没错啊，因为你有花钱啊，他一定会想办法去让你触及到这些人啊。可是他们如果没有来按赞，事实上是没有。可是你看哦，你的目的是你打广告的目的是什么？哦，请他们来拍照。对，但是以我这样来看的话，我不知道我为什么找你拍照。你要给他一个诱因，比如说比如说什么活动什么日期，你必须要给他一个人家你可以来找你拍照或是留言的一个诱因，不然对，不然人家只是按赞这样子而已。好，那这样可以的。好。谢谢同学，请帮我按赞。好，这样了解吗？就是在你们。就是你们在投播做粉丝页的时候，不要在这里去做加强推广贴文，这样了解了哈。好，那我们就先休息一下，好不好？